哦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廖世文廖世文赶快出来，廖世文先生，廖世文先生，你不是要看我直播吗？哦，那反正没人看嘛，对不对？好啊，廖世文出现之前呢，我们现在看看今天晚上的菜色。那今天，因为我们刚刚在温泉那边泡太久，所以基本上已经没有地方可以吃饭了，很可怜。我们泡了4个小时，我们泡了4个小时的温泉，没有地方可以吃饭，所以在绿岛街上绕啊，反正只有一条路嘛，绕来绕去的，好吧。这间非炒不可，我朋友跟我推荐的，但是今天不是因为朋友推荐，是因为真的没有地方吃东西。好，真的。哦 ，OK， 那就看一下哦。哦，我们今天点的是那个一个什么尊爵双人套餐，然后再多加一个这个海香菇啊。哦，那海香菇是什么？等一下再跟你们讲啊。现在菜这个是沙西米啊，这是章鱼卷，应该是安怎？然后龙须菜，炒龙须菜，然后这个是炒鹿肉啦，就是说来绿岛一定要吃炒鹿肉。可是我们刚刚发现一个非常奇妙的状况，就是我们去买鹿肉干，然后他们养一只鹿，然后那只鹿看着老板在烤鹿肉干。这个画面相当鬼，然后这汤是鱼汤，锅姐哦，不知道是什么鱼的鱼汤，应该可能是，反正我也不知道是什么鱼汤，然后这个鸭排网上线的，跟他打个招呼吧。这间店叫非炒不可海鲜食堂。你看，不是忘记的，绿岛街上就这样弄没人，这可怜。但是我们只好随便找，也不是随便找，又没得找。然后他们这里店店里面长这样啊，我就不要进去了。廖世文来了没？那口味就一般般啦，反正也没得选嘛。对啊，刚刚我们看到一家那个生意好像不错，可是他写休息中，然后我们就哭了。如果你问我要不要在那个用温泉泡，我还是会泡这边心情超凉。要说去买龙虾过去。对，今天下午被他刺激的那个龙虾，我们在煮白虾，觉得怎么讲？煮白虾已经觉得很丢了，人家觉得人家煮龙虾，我都输了。下次我来绿岛，我要煮龙虾，我要煮龙虾。为什么？因为很重要，只要讲3遍。OK， 那就这样子很热了。OK， 想假崩廖师傅你还没来我不等你了哥饿了。OK， 拜，救命！我哥，救命！拜拜。